因为经济萧条，企业出现倒闭潮，失业率高涨，很多中国人不得不过着靠借贷维持生活的日子。中共当局以刺激经济和消费为名，鼓励个人贷款，很多人一不小心就陷入债务危机，包括遭受高利贷盘剥和被暴力追债。中国民众说，网贷是吸血鬼，我被网贷给坑了。有分析认为，网贷平台实际已经成了中共对中国老百姓割韭菜的又一个陷阱。据 BBC 引用研究咨询公司龙州精讯的数据显示，中国仅在2024年就有2500万到3400万人拖欠个人贷款，比2019年翻了1倍。目前，中国的风险借贷人的数量可能达到6100万到8300万。BBC 中文报道指出，有中国网贷业内人士透露，对于中国网贷业务来说，从申请到钱入账耗时5分钟都叫太长和不专业。同时，中小型贷款平台经常用低风险做广告词，以和银行贷款及大贷款平台竞争。业内人士表示，他们使用大数据风险控制模型，而且中共当局重视拉高内需消费，他们只要在红线内操作即可。